我是常荣。今天我们来学这个单词 ，motorbike， 摩托车。我们一起来看下面的例句吧。I want a red motorbike like this。我想要像这样的一辆红色摩托车。Want， 想要。Red， 红色。欢迎继续收看。